叫不出来，太简单的叫不出来。3、2、1，这样。打110不能做哎。啊，他110吗？他几公分？110。量一下。他101吗？对，你只能从那边进去。我们先去玩别的。我们先玩别的。他这个身高不够，不能玩。哎，你怎么比我高？哎，你怎么比我高了？哎，你怎么比我高了？你要比耶才可以进去玩，然后说谢谢爸爸带我来儿童新乐园。谢谢爸爸来带我来儿童新乐园。好棒！然后呢？请不要把座椅上上车厢哦，在旁边有个安全带。妈比耶才可以才可以进去玩荡秋千。来，你说谢谢爸爸带我来儿童新乐园。谢谢爸爸。然后嘞？谢谢爸爸怎么样？我是在录你。哦，谢谢爸爸带我来儿童新乐园。哎，疱疹啊，疱疹啊！会传染的，到了。哎，你的怎么同学？不能碰皮肤哦。病哦，会传染的。会传染。还有一个分开的位置，有没有人要先坐？姐姐，你手可以拿在那里哦，在那里哦。这里啊。
录影吗？并给发声文件，感谢您的配合。哇，好凉哦！哇！哇！好可怕！我感觉我脚快踢到了。哇！哇！哇哦！祝您分享完才可以走下来哦。依照结束。毛毛小丽，对不对？好，毛毛小丽，快出来，用力的拍拍手，准备了，1、2、3，太强了！哇，我们超级帅气驾驶的手风车，拿去动物的好帮手，毛毛，拍拍手。然后还有我们驾驶挖土机，搬起动物的好帮手小丽，用一个挥手。为了保护现场所有的小朋友大朋友们，我们的毛毛小丽最勇敢的狗狗汪汪队同心协力，克服困难，一起出发救援，完成任务。再次谁的声音最大声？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好稳。很厉害耶！好，我现在要来比赛看看了。我先把这边的小朋友给，好，从中间分一半。好，这边的小朋友先来第一次，准备喽，手要伸出来，最大声的声音，1、2、3。哎！这边的小朋友不可以输哦，准备哦，1、2、3。哇，大家都很厉害，很棒，先给自己一个掌声鼓励。拍手。好，第2个动作，2只手手握拳头放在胸前。好，姐姐说出发的时候，手一起伸出来，你们要喊救援，会不会？好，我喊出发，你们喊救援哦，准备喽，出发！太小声了，出发！更大声，出发！最大声，出发！你造势晚会。大家都学会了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呢要唱歌跳舞，要唱歌跳舞咯最用力，这样子要让2位大明星毛毛的，好，最帅气的动作，出发救援，准备1、2、3。好，那我要请小丽跟毛毛帮我再看中间一次，好的，好不好？好。
你推我屁股干嘛？嗨，你们打招呼。嗨。他没有要理我的意思。嗨。我们在最高点。哦，好高，好高，我怕怕。你们在最高点吗？哎，我跟你换位置，你这样很危险，你一直站起来，要平衡两边的重量。有平衡吗？好，这样有比较平衡。哎，要平衡两边的重量，平衡两边的重量。对。他意思是说你太重。我不会跌倒。哎，不行哦，不行哦，很危险哦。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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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样子，我教你这样。他宁愿不跟你拍照。来，毕业，我们一起拍照。耶。嗯？耶。早说嘛。等一下哦，脸漂亮一点。耶。爸爸露出牙齿，嘿嘿嘿。不能挡住牙齿哦，手不要挡住牙齿哦，嘿嘿嘿。OK。蚂蚁。蚂蚁。来，再一次。汪汪队是这样跳的吗？最后击掌。击掌。帮我拍，你跳娃娃的，跳娃娃的。汪汪队，耶，击掌。